好，那我们萨尔，我们今天要干嘛？在过年那个期间，我们有一个抢红包大战，趁着亲朋好友们。那我们先介绍一下，好的，自己介绍。Hello， 大家好，我是 Liam， 我们的频道是 Liam and Sam。如果大家对美妆有兴趣，可以去看我们的频道哦。订阅订阅。大家好，我是 Junie， 我是 Junie。那我的频道呢叫 Junie Day， 就是 Junie 的日常。那我的话就是有彩妆啊、保养啊、发型啊、穿搭，就是都有这样。大家有兴趣的话就可以来看看喽。然后直接压过前面那没有没有，我的比较多，比较专业级的，可是也会讨论一些很有趣的话，是中心领香嘛，或是去上海。哈喽大家好，我是 Erica， 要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然后就没了吗？我是 Sunless Boy， 我是阿丁，我是阿哲。我们彩妆保养、发妆、流行什么都不会。对，就是看我们。如果你看他们两个的觉得很无聊，不想看，那就是想看。我之前有去你们那个私密厨房，去我们的私密厨房。哦。后来不是说还要再来吗？是。然后再也没有再邀请。就没有，而且我们之后好像就没有人了。我们就是最后一集。等下是我们害的吗？你们该检讨一下。你们这样最后一集收视率很高啊。是创播以来最高，那为什么就没有下一集了？我怕没有人，他们压力大，超压力。有没有人说我们长得像兄弟啊？像兄弟？但你故意的吗？你刚刚去换的吧？他一定很中意我的穿搭。好，我们现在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抢夺这个红包，多少钱不好说，空支票随便你填。我怕待会就是有人在下面买，大家都知道他是家在哪吗？我知道地址是什么，不需要。想办法跟我要这红包，规则是你不能讲到红包这两个字。对，红包是禁忌，而且还有要加码。这边抽签，大概每个人会抽，不能说你我他的概念，不能说你的字是不是？对对，然后看谁先跟我抢到这个红包，然后我决定跟大家一起玩。哎呦哎呦，我就直接选最后一个好了，豆走豆走。哈。不能讲我，不能讲我抽嘛，可以说本人啊。好，很容易讲到哎，爸爸，这个语速词太容易讲到，一人三十秒。恭喜发财，新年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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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叔叔你越来越帅了耶！哦，真的吗？真的，真的有在保养啊。哇，我觉得皮肤在发光哎。嗯，是吗？好光亮哦。真的。你说好了。啊！失败。好了，对不对？就这样。下一个。我，哎、欸，我也讲到我了，结束，他直接淘汰，开始哦，嗯，嗨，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怎么样最近？红，哈哈哈哈，红什么？还没讲啊，红什么？红什么？红的你，哈哈哈哈，红的你，红的，哎，红的，嗨 ，hello， 那你最近怎么样？最近过了？哎，嗨，嗨，你好，你好，你好，你妈好吗？最近 ？Later。Give me your money, come on. 不能这样子啊！ Money, money. 你就当咱这废话有没有用？你是什么？他是穷。哎，大了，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是不是啊？好久不见了，上次光顾，上次光顾你的那个酒吧，是不是？真的就觉得很好喝啊。对啊，但我最近还是蛮穷的，就是因为你来消费我比较多钱。我最近手头也是有些紧，所以你也很穷吗？对啊，我。不，但是有点紧。那你不，我不就别给他了呗。好，所以你今天大家新年快乐嘛，对不对？今天怎么来这？你是我们前辈，是不是要提醒一下后辈，对不对？对，那今天怎么来这？我走路来的。我说你今天怎么来到这里？我现在这边就是跟你拜个早年啊，我们后辈要跟前辈拜个早年啊。来，恭喜发财。新年快乐。啊，新年快乐，来，可以拿来了。拿来什么？拿来什么？什么？就过年大家都一定要的嘛。对，礼数不能少啊。那你那也一你说哦，糖果是不是？妹，糖果是有点不切实际，长大了就是不想给。其实我觉得刚刚差不多哎，就我一直在吊他讲，他有没有讲？钱。哦。我先讲完钱，钱。先讲钱，钱，你待会儿就会讲钱，好不好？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怎么样啊？最近过得好不好？我觉得你容光焕发，看到他脸容光焕发，你成这样，你亲眼到那口气，我的天哪，这口气应该是想跟我要钱的，对，要钱要钱嘛，对，是吧？对呀，想要什么了？就是你刚刚说的啊，钱吗？你真的哇，你要跟我讲，你要跟我讲出来，你要讲出来，我才知道你要你发财对不对？我发财，对啊，嗯啊，你是有看到什么我发财？因为你刚才就直接问我，切入重点，什么重点？这个重点啊，我不知道，我不是那类人，拿着这个，我很需要红包哦，想要红包，想要红包。
亲手得奖吗？我想要这个。这个。好了。右手。哈哈哈哈哈。他很强烈，他就是要这个。难道只可以这么直接啊？可以啊。可以啊，他没有奖。早知道我就不要那么拐弯抹角了。有啊，你有直接红包啊？你很直接，你穿着就变一个红包。是一个红包。把应该。把美女。追过来好吧。很好啊，我觉得你好像看起来不错哎、欸。哦，真的吗？我们用同半个。我觉得你右都是要换了。不是，我觉得你好像最近变壮，是不是？哎呦，是不是？哎呦，对，我觉得有点崩崩的感觉。是衣服缩水而已吧？对不对？厂商赛是做太小，是看错，你有没有看错啊？没有，有。我觉得有点崩，真的吗？我觉得有一点崩，一点点而已。所以我觉得你是不是最近有去健身房？哎，你怎么知道？看得出来啊，而且所以你应该不用需要这个。我真的没有去、欸，我觉得你一定有。他已经忘记了，他已经忘记了，了。所以我觉得你应该不需要这个吧，因为你练练够啦，不需要这个了吧。哎，对，太帅了，太帅了，我好厉害，好强啊！我觉得这个把太容易忽略。你好厉害，你才是大耳。好，我们现在又要加码一包。阿紫选手爱挑战，跟我拿来这包红包。他一样不能讲穷跟红包吗？然后跟塞奶姐姐，好精致，大过年的，是不是？为什么我有枪啊？大过年的大家都需要啦、啊、新年快乐大家都需要什么你听好奇怪大嗯新年快乐嘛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对我甚至好难喘过来、欸、很难好不好塞奶塞奶你来你来你来我来吗你拿好哦好啦好啦用我的好好 OK塞奶哦，塞奶哦 ，Erica， 今天真的，发出全都句号，怎么慢动作？怎么了？我最近拍戏啊，没办法上班，所以就很穷。你很穷，真的是很难过，所以我需要你的那个，这个可以给我那个吗？这个给你哪个？你要哪个？这个。我想说，小时候妈妈都没有给我，现在这把年纪了，有一个好朋友，手上又有好朋友。我真的很会听哎，完全略过哎，我也完全没有略过，我有的法耳。我刚刚还想说，我找到一个字可以替换的很，好就讲很好。希望大家在这个过程，我看到一些就是大家过年的时候要红包的技巧。是的，那祝大家新年快乐，赚乐意，恭喜发财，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希望大家要帮我们订阅，可以去他们的频道看一下他们的美妆，还有一些嘻哈的部分，嘻哈，嘻嘻哈哈，哦，对，嘻嘻哈哈，嘻嘻哈哈。大家新年快乐，狗来富。偷完了、啊、这边怎么了呢？去看 Sunless Boy 的那影片吧，拜拜拜拜。